还快的吉娃娃了。原本非常卡哇伊的缪酱，只要有人做这个动作，没错，只要一有人跟他握手，缪酱就会立刻变脸。好笑的是，缪酱虽然会呲牙咧嘴，但还是会乖乖握手，只是每次握手。让人不能理解的还有这只叫做元气丸的哈士奇，原本温和安静的元气丸，只要主人一摸它的头就。主人说，虽然元气丸的表情看来非常狰狞，其实这是他开心的表情。不信，请看。ちなみに撫でるのをやめると。あれ。でも頭を撫でると。只能说元气丸开心的表情也实在太怪了，难怪有网友说，如果不知道的人一摸他肯定被吓死。看着缪酱和元气丸，只能感叹，我真的猜不透你们呐。